你要我怎么做，怎么说你才能爱我？要我唱几首歌才能够将你捕捉？你要我怎么做，怎么说你才能爱我？要我唱几首歌才能够将你捕捉？呼吸我太渺小，有几分傲，让我们抱一抱好不好？世界太吵，你是唱不散的感人电影，温暖风景，就多愁才清醒，才能够把你的山里。手牵手一起走在幸福的大街，微风缓缓地吹来你我相依偎，爱的目光如此的热烈，这份爱就像是在燃烧的火堆，炽热的火焰如同盛开的玫瑰，不管白天黑夜继续的沉醉，整个世界弥漫薄荷般的气味，耳边你的呢喃不停吹所有。952七七幺零，窗外的雾慢慢变透明，点一杯温热的不停，只是我想见你的心。952七七幺零，风吹过云静静的很安静，等待一场人潮拥挤，把你推入我怀里。你話鍾意聽我講白話，你話鍾意聽我講八卦，你話鍾意我，我都鍾意你。你話鍾意我，明知我鍾意病。你話我超百厭，整鬆你耳釘。如果係個夢，我希望冇咁快會醒。希望每日瞓醒你都喺我身邊，瞓醒你唔喺度又點算新一天？超無聊，但有勁多共同愛好，成日幫對方改埋啲肉麻愛好。為咗你，我手機都裝咗菜譜，我煮你食，如果你話好食就最好。兩個人最鍾意匿喺個被鋪，唔使估都知對方有啲乜嘢企圖。你冚小被，怕你會打黑超，你係小智，我係你比卡超。